这位是我们机构公关新任的副总裁林忠硕，专门负责客户的危机公关业务。这位是我们环际航空亚洲区的法律顾问袁律师。我已经按照你的意思出去工作了，你还要怎样？我们之间的问题不是你出不出去工作，那是怎么样？你心里清楚啊。请你帮忙撤掉那篇稿子。这篇稿子不管怎么样我都是不会撤的。那今天我就把规矩立清楚了啊！天下领导都一个德行，将来你们当领导你们也一样，你们让我好过我就让你们好过，你们给我惹麻烦那我就折磨你们，千万别跟我这耍小聪明，你们那点把戏都是我玩剩的。说正事儿，既然咱们部门的人都已经齐备了，那环际航空的案子就正式落到我们这儿了。帮我查一下季格新上任的副总林忠硕最近都在忙些什么。您让我打听的事儿有结果了。你说。林忠硕在季格唯一的工作是负责环际航空的危机公关。环际航空。